锦瑟无端五十弦好，我们先来啊，这个咬字开始。之前我一直在强调，同学们，我们歌唱状态的时候，我们歌唱这个状态就像什么呢？我们歌唱的这个咬字，就像我们平时这个朗诵的那一个感觉。锦瑟无端五十弦，锦瑟无端五十弦，一弦。同学们，您看到吗？我所有的咬字，我每一个字啊，我几乎没有什么大的动作，我没有锦瑟无端五十弦。好，同学们，我要问一下哈，我之所以这样做，其实是为了保证什么？我哪位同学知道呢？啊，我这样，我这个咬字的统一啊，包括我所有的字啊，都贴在包括我的字的归韵啊，字与字之间，其实我是为了保证什么？同学们，啊，这样唱很规矩。统一位置哈，是的，同学，我们咬字哈，为什么有的人唱歌您觉得，哎呀，这个音色一会儿出来了，一会儿进去了，一会儿这个偏高就调上去了，一会儿又偏低哈，正是因为啊，这样的音色肯定是不好听的啊，好听的音色一定是建立在这个位置是统一的，统一的位置你才能听到一个统一的这个音响效果啊，这个音色色彩。是吧哈，来哈，你看啊，锦瑟无端五十弦啊，锦瑟无端五十弦。好，还有哪位同学记得我之前说我们的咬字感觉像是归在哪一个地方啊，啊，韵母贴在哪一个地方，同学感觉是不是我之前说的在都在我们的上牙膛上啊，啊，就你看啊，很多同学为什么声音闷、声音憋，它其实就是我们所谓我们歌唱当中歌咬字不是要归韵吗，讲究归韵，它的那个韵母啊，就是那个母音啊，直接归到后面了啊，为什么要钉在前面呢，啊，我说了，声音只有打在硬板上它才可以反射，你直接吞掉了，可不你最终呈现的声音就是在这儿啊，啊，金色无十弦都压在这儿呢，一弦一柱似华年，是这声音一窝在这儿，你就容易人为的加劲儿，一加劲儿声音就年钟声啊，你看您的字全都倒在后面，我们往前移动啊，金色无端无十弦。射上去的感觉，你的字是还贴在上牙膛上的，同学啊，你的字没有办法贴到鼻腔，你怎么字贴到，那都是一种反射效果，反射从鼻腔通到头腔啊，您的字一定要钉在上牙膛上，对的，上口盖，上牙膛，同学们。